个个意料之外的收获。对于伊恩自己来说，生活就像大海的歌声，那变幻的人生让他儿时的梦想在此刻被谱成澎湃的乐章。没有共产党就没有新中国，没有共产党就没有新中国。这是个地方好榜样，终于革命终于党。毛主席的书我最爱读，前边那个弯边让我下功夫，干稻草那个软又黄咯嘿咯嘿，金色背那个盖身上咯嘿咯嘿，毛维云和我们在一起咯嘿咯嘿。日语一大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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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学习了一番好榜样，终革命终于党，汉族风格忘了一场见面都只讲，明天都只见。很多人都说，哎呀，你就进了，就是因为你是个外国人。但是，并不是只是因为我是个外国人，还是我是个外国，我是个唱红歌的外国人。而且你是一个唱了20年革命歌曲的外国人，而且你是一个曾经在捷克斯洛伐克、前苏联，包括北朝鲜等等这些曾经的还有现在的社会主义国家都唱过革命歌曲的外国人。对，这个是没错的，我还是。非常的高兴能够唱红歌，我不后悔，我还是喜欢，我一定会把红歌唱下去。听，在那遥远的海边，不曾消失的歌声，已有近20年的时光。人生就犹如过往的列车，而在伊恩心中始终未曾改变的，唯有那梦想的歌声。从年少时东欧列国的游走，到现今在中国的驻足，20年来他所走过的路，所唱过的歌，承载下的是太多从前的记忆，还有那久违的梦想的行囊。大海就像是一部留声机，藏着过去的旋律，一浪一浪，一首一首，属于那些时代的歌曲，属于我们永远的记忆。我从小就开始学习俄语，然后从那个俄语开始，我就对红色文化，就是这个红歌等等，就是感兴趣的。苏联、东欧都有自己的革命歌曲。А, добрый вечер. Я бы хотел вот водку. Пожалуйста, спасибо. Значит, водка. 5 озер, хлебно с медом и манавик. Хорошо, спасибо. Все? Пожалуйста, ваша водка. На самом деле, должен вот налить сюда. Чао. Здравствует созданный волей народа.
算起来，我唱红色年代的歌曲也有20年了。13岁学会第一首红歌之后，就再也没有停止过。从前苏联到东德，到捷克斯洛伐克，到北朝鲜，再到中国，怎么也想不到20年我走过那么多地方，学了那么多种语言和那个红色时代的革命歌曲，而现在在中国最南端的这片海滩上，我找到了我最好最多的听众，我会一直唱下去。解放区的天是明蓝一片，解放区的人民好喜欢，民主政府爱人民呀，共产党的恩情说不完，呀呼嘿嘿一个哟嘿，呀呼嘿呼嘿，呀呼嘿嘿嘿，呀呼嘿嘿一个哟。